有才华、有抱负的年轻人，他也不是不想留下来，真的是大环境让他逼着他不得不出走，甚至想要回来也回不来。韩国瑜最新竞选影片出炉，有别于以往刻板印象的选举位，韩国瑜用高雄人各行各业的心声表达己见。原本呢，我已经打算想要收掉他了，可是那些老客户的支持啊，真的也很舍不得啊。换色调点出高雄经济危机，民众真情流露，述说亲身遭遇，加上悲伤音乐，更是触动人心。论交通，论人口，我们几乎不会输给他们。只要你不怕，欢迎来高雄。透过各行各业民众现身说法，点出对高雄的无奈与期许，接着突然一段激昂音乐，带出韩国瑜肩负改变的使命与决心。今天高雄市没有强而有力的猛药跟重药下去，这个城市的经济怎么能够大爆炸、大发展？没办法。影片中的精品业者杨小姐就快结束营业了，不管影片里、影片外，她说每一句话都是高雄人的肺腑之言。你会有深切的感受到说，你这一票你没有投下去，高雄永远不会改变。但是你投下去，你就会觉得，哎，高雄好像会有改变。讲到生活困境，一度情绪激动，哽咽落泪。无论是影片还是现实生活，都能看出高雄市民对韩总寄予厚望，期盼大选过后的翻转，能替高雄带来不一样的新生活。记者陈晨英、黄俊，高雄综合报道。